观众朋友们，晚上好，欢迎您收看由老凤祥冠名播出的今日股市，我是李婷，在上海问候各位哈。现在呢，已经是2017年的最后一个月啊，这12月份的行情，突然间让我想到哈，就是在去年的时候，大家要习惯一种市场的表现形式是什么呢？就缓涨急跌啊，涨的时间很慢，但是跌的速度很快。然后你到了今年，大家要适应的是什么呢？就是19现象哈，19行情。而且这个行情在今年其实已经维持了一段时间了，可是每一次当它出现的时候，我们还是会把它拿出来哈，跟大家来说一说。因为往往这种现象的出现是意味着你的手上的个股它是在加速跌的一种态势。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这个市场的表现情况哈，其实整个市场呢还是比较弱的，我们就是险守3300点。你全天看那个上证指数啊，简直就是没有任何的波动啊，整天全天就15个点的一个振幅。但是你再看一看另外两个指数啊，上证50今天涨了1.72%啊，盘中最高有2%的涨幅。今天基本上所有的50的成分股都是红盘报收的哈。你再看看另外一个中证1000啊，今天是跌了2.71%，而且还是创了近2年以来的新低。什么概念？就这两年是在2015年的当时对应上证指数3373的位置。今天呢，这个中证1000是击穿了啊，收最低是6909点啊。你看到这两个指数，你根本想象不到，今天上证指数就是在3300点来回震荡，这个振幅只有15个点啊。这样的19现象，其实我们应该说已经在今年的市场当中多次看到了。但是每次当发现这个现象的时候呢，大家也总会说啊，会不会在加速赶底啊？有没有可能酝酿着一个超跌反弹呀？之后演变成的一种风格的轮换呀，甚至是切换。所以这样的一个现象我们该怎么去理解它啊？毕竟是再现了，有没有可能酝酿着一些变化，我们还是要来谈一谈。所以也来听一听今天请到的几位嘉宾吧，看看他们怎么看待这个现象啊？这个现象是孕育着可能会发生变化了，还是说这个现象以后就是一种常态？今天请到的三位来宾啊，分别是边宏伟、杨敏还有徐熙瑶啊，欢迎三位。咱们也来看一下今天的微信的互动话题啊，极端的19行情是再现啊，因为已经多次看到了，你怎么办？A， 上证50持续性有待观察，所以呢暂时按兵不动啊，就是说到底要不要主动抱团啊，现在还看看再说吧，因为至于它的持续性啊还有待观察。 B 是什么呢？50先行啊，因为往往都是50先涨啊，所以呢重新回到主动抱团的这样的一个节奏吧。50先涨，然后这个沪深300涨啊，慢慢的从19行情扩散到28行情，所以你其实应该做的是调仓换股也好，或者逢低吸纳那些主动抱团的品种。一会儿来看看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的选择情况。简单看一下今天指数啊，创业板跌了2个多点啊，中小板跌的也比较多啊，1.89%，上证501.72%的涨幅。成交量今天是有放大的，尤其是在主板当中啊，这个放的也比较明显，还有上证50的放量。再来看一下啊，今天的这个涨跌停哈，你看啊，自然涨停只有5家啊，跌停的家数比昨天少，但是还是有23家，而且今天涨幅在5%以上的个股不超过30家，赚钱效应啊也很低了，13%啊。先来听听边老师的观点吧。我觉得上周咱们说是3300点一线这个缓冲带哈，你看啊，这一周过去了，还在3300点，但是确实发现了一些和上周不一样的，就上周50是在调的，是吧？然后整个市场都在调，但是今天是什么呢？50已经开始涨了啊，所以50的这种涨是不是已经说它调整结束了，所以它重新开启了一波反弹，你怎么看待？我倾向于 B 吧啊，我觉得这种抱团还是比较主动性，主动抱团。50的低点我觉得差不多出来了，当然今天我觉得50的涨速有点快啊，可能之后会有个小幅的震荡，但总体来说我觉得市场11、12月份啊可能就是这样一个格局啊，极端的分化，我们把这种分化看成是今年整个一年的缩影啊。所以我想对很多投资者来说，你要思考的是这种分化是一个常态还是一个阶段性。如果是阶段性，那么未来将是大家习惯性经常说的叫什么28切换，对，对不对？如果是一个常态，那么你要考虑到这个常态的刚刚开始，你可能要尽快的适应这个，我们更倾向于这是一种常态啊。这种常态的背后有很多的原因，但我觉得最重要的2点原因，一个是机构的目前在市场的主导能力的增加，就目前的市场虽然人群上依然是以个人投资者或者我们叫散户为主，但是以资金的结构来看，从2015年至今的2年半的时间内，基本上完成了目前机构资金的主导，无论是证金汇金啊，还是我们说的外资社保保险，可能现在占据市场的资金我认为大于70%了，
所以七成的资金是这样一个结构，而这些资金他们有什么性质啊？他们对收益率的预期降低，他们的成本比较低，他们的持股周期很长，而这样的情况应该是一个常态。未来可能新进来的外资社保保险是不是都持股时间很长，外资的成本更低，可能他们从海外借来的资金只有1%-2%的利息，所以如果你给他一个股票有分红3%-4%，他就很满足了。如果一年有10%以上的增速，他觉得非常好，所以这种格局可能和以往是完全不同。那么短期内呢，流动性的收紧啊，12月份两个问题，一个是流动性紧，一个是解禁潮来啊，一个是在供给上大量的供给供出，一个是本身的存量资金的水位收紧，这一紧一供之间，使得整个市场出现了现在这种啊，我把它称之为叫静水流深啊，就是市场看上去平静，下方这个暗流汹涌啊，所以你会看到整个市场完全的一种分化。好在呢，1月份会有次降准，大家别忘了啊，9月30号央行发布了降准，降准是从1月份实施啊，所以我想再熬个1-2周吧，我觉得也差不多了。你指这熬的1-2周是差不多的，是指数上的这个空间已经没有了，就个股会好一些，还是说只是某一部分啊？就那一可能会扩散到二，最多也就3了，其他的你也好不到哪儿去。对，我觉得指数3300点以下，我认为空间非常有限啊，非常有限。我觉得在这个位置，更多的其实不在于指数的风险，而在于个股的风险啊。其实我们说，大量的大小非的解禁，其实是一种库存的甩卖。库存甩卖的时候，如果从价值投资者来说，它是一种好事嘛，啊，打折了。那关键是，甩卖的品种有多少是有价值，这可能是核心。我记得上一周啊，咱们讨论过一个问题，就是说今年以来涨得最好的，其实一开始先是漂亮50哈，然后上证50才扩散到行业龙头沪深300，就大家秉持一种什么价值投资，是吧？秉持这样一种理念，但是当上一周开始调整最多的，其实就是这些东西，消费白马呀，然后这个大金融啊，包括一些行业龙头。所以上一周我们讨论说，是不是重新大家还是会再抱团到那儿啊，重新还是认可价值投资这个理念，甚至觉得说，不是说你涨多了，其实它就不能涨。涨多了调完了它还能涨，而跌多了东西它将一直会跌。你觉得经过这一周，包括今天市场是得到了哪一种答案？我觉得应该是刚才提到的后一种吧，就整个市场更多的依然是对价值投资的一种延伸。我说过，我说这一轮调整是非常好的啊，这个好呢体现在两个方面，一个方面是这一轮的调整它更多的让市场来检验，未来的市场依然是回到了20多年 A 股市场的这种流动性溢价的习惯，或者我们叫投机性更强，还是依然是价值，这是第一。第二呢，如果是以价值为主，这一轮的调整会给2018年的市场留出更大的空间啊，否则的话700块的茅台买不下呀，600块的茅台你会看到有分歧啊，可能再低大家就会有人愿意买了，所以我想这个背后其实是进一步的，我个人认为进一步的深入人心啊，价值本身嘛，其实很简单啊。巴菲特说价值投资就是买公司嘛，当你每一次买入，你都问自己，这家公司我愿不愿意以当下的价格，当下的市值把它买回来，如果我有这样的现金，我有这样的资金，我来买，你愿不愿意，这就是价值投资本身，你要关注公司。所以我想现在的这个市场啊，中证1000和50的这种分化，我个人认为是一个常态啊，这种曲折，一个曲折向上，一个曲折向下，可能今年是第一年，所以偶尔变化的只是一个速度，对，是吧？偶尔变化的只是一个下跌的速度和上涨的速度，而不是一个趋势的变化啊。我觉得每一次就是，其实你会经常看到这种一九现象哈，我们也多次说，但是每一次呢，真正是跌得多的时候，跌速加快的时候，或者涨速加快的时候，会特别的让大家去想一想，这样的现象难道还要持续吗？啊，我们来听听杨敏的观点吧，啊，怎么看待今天的这种极端的一九啊？比较是倾向于这已经是一种常态了啊，你怎么看待？其实如果按选项的话，我也选 B， 就是还会继续抱团。那其实在这个编前会开玩笑的时候也是说过，今天的一个股市特别像上海今天的一个天气，就是你看着吧是收红了，然后晴天，但是其实你真正看盘的人觉得好冷，这个股大部分都跌的。那么造成这样的一个现象的一个原因就是50大涨，然后个股普跌。那么这样的一个现象如何形成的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大的50方面，我们讲过11月份新公募成立的一个
数量非常多。那么成立之后的话，因为大部分是管理型的一些这个公募基金，主动管理型的公募基金，所以它有一个建仓的需要。那么这个想必大部分的一个公募基金还是打安全牌，选择了一些五零的一些消费类。那么第二呢，小的个股的话，在周末的话也是这个管理层对高送转有过一定的一个强监管，那么对于小票也有一定打压，造成了今天的一个一九现象的一个极端的演绎。那么我觉得从短期来看的话，这样的一个演绎还会继续。然后从整个指数来讲的话呢，我觉得下方的一个空间不大。那么我们上周来的时候是讲过指数上是一个弱平衡那么从今天来看的话呢，我觉得这里的一个平衡可能比较快会打破。那么明天的话是一个选择方向的一个时候那么首先的话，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个60分钟的一个上证指数图。那么上周觉得弱平衡的一个原因呢，是觉得这里已经到了一个这个喇叭口尾声，那么在这里会有一个震荡，同时的话呢，短期也是有一个抵抗性的一个下影线的 K 线比较多，所以呢上周会觉得有点跌不下去那么到这周今天来看的话呢，其实这里的一个就是尾声，这个喇叭口的一个尾声已经形成了一个下降楔形就该选择方向了，是吗？对，而且一般来讲下降楔形最终选择的是向上同时呢，我们可以看到从时间窗口来讲，上一波这个上涨是涨了8个小时，到第9个小时收了一根上影线，然后出现一个拐点向下而这次的话呢，是调了21个小时，到22个小时也就最后2点到3点这个小时是收了一根下影线，然后如果按照上次这样的一个规律的话，应该是向上。那么总的来说明早会选择方向，那么如果说这个向上的话，那我觉得至少可以看上方一个缺口，也就是3350附近然后如果向下的话，那只要不跌破3295，那么下方的一个空间都不会太大。然后另外的话呢，从就是这一轮的一个调整逻辑来看呢，我觉得这里的一个调整的一个空间也不会太大那这张图呢上周其实用过，那么这周稍微有一些改变，也就从利空来看的话呢，这轮的一个调整主要三个利空。第一个就是12月份和1月份的一个解禁那么我们上周讲过，这个11月份的话有大量回购，一共是106家公司发布了一个回购公告，那么也是创了这个月度的一个回购公告的历史新高。同时的话，如果说大家单看12月份的一个解禁单日新高的话，主要集中在12月4号和12月29号，而昨天12月4号已经过了，其实短期是一个利空兑现的一个日子。然后第二个的话，大家普遍认为的一个利空就是无风险利率上行，主要集中在前期的一个国债回购的一个下跌。而这两天的话，我们看到其实已经出现了10年国债的一个企稳回升。那么第三个呢，就是白马之前的一个涨幅过大，也就是对于50的这个涨幅过大的一个恐慌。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一轮调整，针对50来讲的话，最早是大小攻跌，然后到前一段时间是一线蓝筹下跌，二线蓝筹对冲，到今天的话，其实一线企稳，二线对冲那么但从指数角度来讲是越来越积极了。然后另外这个上周讲到一个积极因素，就是新公募的一个成立，所以也是很好解释了为什么今天再次导致了一个50指数的一个抱团，因为一般来说公募基金的成立都会去买一些这个做底仓所以你看你这个利空和积极哈，就是利空好像更多的针对的是一些中小创是吗？对就这儿哈，当然这儿有一个涨幅过大，但已经它通过调整的方式，但你这个积极啊好像是不是只针对于就是白马，对，不针对于其他的。我觉得对于现在新成立的一个基金的话，可能大部分的配置还是在白马或者50或者说补涨类的蓝筹上对于新的这个小票的一个配置，可能因为现在一个拐点还没有到嘛没有必要去这么早配所以50的这种反弹你认为它是有持续性的是吗？我觉得我们可以看一下50这张图吧，我也是带了一张50的日 K 线那么50日 K 线上的话呢，其实也是符合短期13天均线和中期40天均线的这样的一个趋势。那么可以看到这一波调整啊，是这个打到40天均线之后企稳回升出现反弹那么今天的话呢，是正好打到了上方13天均线，所以从短期来讲的话呢，我觉得13天均线会有一定压力那么今天的话呢，又是这个指数上情绪的一个冰点。那么如果说和上周四我来的时候其实有点类似，也就上周四的话呢
也是一样，就是情绪上的冰点，到周五的话是出现了一个芯片的一个大涨，而今天呢也是题材类这个大跌，对，大跌，然后情绪的一个低点，然后的话呢我认为明天可能会这个五零稍微有一些震荡，在十三天均线附近有震荡，而题材会稍微有一些回暖，但这个只是短期的，因为我们可以看到从中期来讲的话，五零指数在这里至少有一个鼻浪的一个反弹，而这里前期是一个三段式下跌之后的一个鼻浪反弹的话，大概率是要触及新高的，所以从未来一到两周来看的话呢，对于五零还是看好的。所以五零是一个上涨过程当中的一个回调结束了，现在去反弹，对，好，然后中小创呢或者说题材的话，就是下跌趋势过程当中的一个超跌反弹，然后再继续跌，对，所以一九也要延续下去，对，好，来听听徐熙瑶的观点吧，徐熙瑶怎么看待这个极端的一九行情，你认为还会延续下去吗？首先我表达一下我的一个这个结果哈，嗯，我的观点是更偏向于 A。为什么？因为我你偏向于 A， 对，我们来看一个，你说五零的话，这个目前还是有待观察的。嗯，我的一个操作的一个这个观点的话，应该是暂时还是按兵不动。因为我上周的话也在聊这个3300点的这样的一个关口的一个支撑，到底能不能守住？经过了这一周的这样的一个走势，我们看这个上证指数一直在这个走这种揉搓线冲高回落、探底回升这样的一个走势。那么这种走势下就反映出来的一个现象，目前的这样的一个这个位置的一个做多资金其实是很明显是没有信心的。那么另外还有一个，我们看到上证五零的一个今天跟昨天的一个反弹，它的一个走势的话，其实就是对于这个前面连续下跌的一个技术性的一个修整。那么这个位置的话，今天虽然站上了这个20天均线，也就是说短期的这个多空线，但是从这样的一个走势来讲我还是更偏向于，在上周也说过了，五零可能在这里做一波反弹，但是这种反弹有可能是一个逼浪的一个反弹，就杨姐说的，对，逼浪反弹之后的话，可能还会去再往下去探，比如说走一个 C浪出来，或者说往下面去探一个真正的一个这个短底出来。那么刚刚杨明也说了这个五零这一波的一个资金上涨，可能是新资金刚成立的这样的一个公募的一个主动性买入，但他们那个买入的话，其实我可以这样去理解这个位置他们觉得差不多了，买进去了，但是买进去之后的话，如果没有新的一个新增的资金再去往上去推动的话，其实上面想要出来的人还是要出的，那么想出来的人的话，借着这一波出来之后，那么现在进去的做一个 C 浪下来，其实它还是有可能再往下去做一个这个探底的。所以说目前来讲的话，这个我再结合一下目前这个市场的一个赚钱效应，其实都比较差。那么这种情况的话，更多的时候我选择的还是防御一下，也就目前的话，我会先按兵不动如果说五零或者是这个小盘股或者是赚钱效应如果能够起来的话，可能这时候的话我会去选择一些五零的一些标的，或者说这个小票这里再配一部分各个行业的一些龙头。但目前我没有看到这样的一个信号之前，我还是延续我上周的一个观点，目前就是控制仓位，多看少动的一个观点。你要的这个信号是什么？第一个，我们所看到的今天像这个五零里面所看到的比如说这个前期的今天领涨的对领涨的这个五零的一个板块里面的个股前期的一些涨得好的，像平安也好，茅台也好，其实他们最近的一个反弹的一个幅度，其实相对于五零里面其他的股票的话，并不是最多的。那么第二个的话，我们所看到这个比如说今天我们看到的上那个创业板还有这个中证一千，其实他们的一个下跌的话，目前还是处于这样的一个这个恐慌的一个这个状态当中。那么如果他们去做一个恐慌的话，五零还是这个持续性的反向的去做拉升的话，其实又会造成一个这个跟上一次在21号这个位置的一个这个这种的一个市场的一个状态。那么二十一号也是五零的话，这个早上持续大涨，小票往下去跌。但22号稍微冲高回落，23号就出现了这样的一个大阴线出来，所以说市场目前的话，我还是比较担心，可能还会去重复，上周的这样的一个格局。所以目前我的一个你的这个担心是指说，比如说五零的走不远，还是说你在担心说五零走不远，其实是什么意思？现在是其实是一个又多所谓的又多吧，其实接下来酝酿的是一种风格的切换，是吗？我考虑的是这个，可能是一些这个周期问题，也就五零这个位置的话，可能
目前这个位置是做一个避浪反弹之后，也可以说是一个短期的一个诱度，但从中长期来讲，我认为五零的话，比如说调到了60天均线，上周我也说了啊，日线级别可能60天均线慢慢的去震荡盘整到这里，然后再去发动一波这个缓慢的或者是这个跟随着这个上证指数的一个上涨，那么这种结构来讲的话，我觉得相对来讲就会更正常一点，大家的话这个做多的这种热情呢，可能还会去更高涨一点。那如果现在这样去做的话，很多人没敢无从下手，也不敢去下手。为什么无从下手？如果说我就想问啊，比如说啊，之前平安涨多了，茅台涨多了，700块你下不了手啊，平安涨多你下不了手，现在看看呢，普遍都跌了10%，这已经算强的了，你再看看其他呢，可能就已经15%甚至20%了。而且今天起来的东西呢，有一些像中字头的，其实它是今年以来一直没怎么涨过的，你觉得这会有碍你下手吗？强的已经调整了，低位的也已经起来了，这有什么好妨碍你下手的吗？你认为？我的一个思路是这样的哈，因为它的一个这个，比如说平安也好，茅台也好啊，它的一个这个前期的一个上涨的周期啊是比较长的。那么如果说它下跌调整的一个周期，就往往我们所看到，比如说几天，或者说这个7个交易日、6个交易日就结束了的话，我觉得这个是对我来讲，我也没有这种信心。所以说我觉得它的一个调整的一个周期不一定它要大跌或者要去往下去探多少，但是它的一个时间周期来讲的话，我觉得还是远远不够的。好，我觉得这个说得很好，其实很多人都是这么想的，是吧？很多人都是觉得说，其实你看涨了那么久了，然后你就调了这一段，你就调完了，我就是下不了手，我就等着什么，就跌多的那些东西，你出来一个新主线也好，你出来一个新龙头也好哈。来，边老师，你是一直都是，其实一直以来都是价值投资哈，我觉得你是不是也给大家说一下吧，你认为说像刚刚徐晓这种观点，其实市场是比比皆是的，都觉得说调了这么短啊，这么点，然后就调够了，时间也好，空间也好，其实都不充分。如果按照你刚刚的判断，其实这已经是一个怎么讲，再起一波的一个买点了，是不是？我觉得就是大家，我刚才说了嘛，其实 A 股20多年它主要的机会啊，或者说大家主要的盈利模式是在博弈上，那价值投资的核心它是在公司经营上啊，这是两者非常大的区别。如果你从博弈的角度来看，那就是人气我取，对不对？那么你们卖掉了，我资金进去，然后倒腾上去啊，出个高送转，然后把它再卖掉啊。其实更多的是博弈。其实在这个20多年的博弈的过程里面，你真的说个人投资者和散户，他其实也是个弱势群体。只是市场呢似乎的景象更漂亮一些。那第二种呢，以价值投资为主呢，就是更多的以公司经营为主。那你会发现，其实无论是哪个市场啊，即使美国股市过去的10年屡屡创历史新高，它真正涨的股票其实也就是1/3，或者不超过40%吧。那是10年的牛市啊，从2008年到现在。所以从这个格局来看，我们要习惯 A 股。刚才李婷说了10%、20%、30%啊，我觉得未来可能30%是一个极限，就30%的股票涨可能是个极限，那30%就差不多1000家，大家可能要习惯大部分的资金囤积在那300-400家非常优质的公司里面，我觉得这可能是一个非常巨大的变化。那我们认为今年可能是第一年，很多股票从20块钱跌到现在10块钱啊，跌掉一半，甚至更多一些。对很多投资者来说，确实啊，他可能觉得这个位置已经不动了啊，那现在的这些股票依然在小幅反弹以后再下去，再跌啊。但是如果这是一个国际化进程的话，那我认为你真的要仔细的看一看你手中的那些股票，大概值多少钱啊。我在之前几个月，我们跟一个我做线下一个报告会的时候，我跟一些投资者说，我说那时候600块的茅台，大家都觉得贵，我们也觉得这个位置性价比不高啊。600块的茅台对应的今年的业绩大概是在20块钱。也就是1股20块钱业绩，我们折算下来，6块钱的股票2毛钱的业绩，我说你可以这样去自己去比一比啊，你现在的股票6块钱，有没有2毛钱的业绩？你自己大概去看一看。那茅台明年的业绩大概在24块钱左右啊，1股24块钱，所以现在600块的茅台我们是买不下手的。那你如果手中持有了一个股票10块钱，现在1毛钱的业绩，那如果明年它能有5毛钱的业绩，那我觉得你应该可以持有。如果它明年是1毛钱的业绩还不到。那你就其实你还不如一个600块的茅台。我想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自问自答啊，这样的一个问题抛给你了，其实你会知道机构的选择，就机构他情愿买更多的是买600块的茅台、500块的茅台，他也不愿意碰你看到的6块钱、7块钱、10块钱的股票，因为他们背后的质地和公司的情况是不一样的，这我觉得对大量的投资者来说，今年可能是一个转型年，只是这个转型的快慢
和熟悉和习惯的过程。一种你从基本面的角度出发，但其实很多普通投资者他可能没有办法那么专业的去研究上市公司的基本面，他们的一个角度就是说你涨的时间久，你涨的涨幅大啊，我跌的时间久啊，然后我跌的足够多，其实就可能成为我坚守或者说我买入的一个理由。好，我们一直在讨论这个问题，现在来看这依然是成为不了大家买入股票的一个理由。对，我觉得而且其实今年在这个过程里面大家应该已经反复的看到啊，只是大家现在不愿意相信的是这种是一个阶段性的现象。因为在过去的很多年，当蓝筹股涨的时候，往往一般持续的时间不会超过一年。那现在差不多到了一年的时间，所以很多人觉得这会是一个转换。对，我觉得它的转换的思路依然是从资金的博弈来看的。所以我们现在要反复问的是，大家认为买茅台的那些资金，他们是在做庄吗？买平安的资金，他是在做庄吗？如果他是做庄，那么他兑现以后，他会寻找新的一批品种。如果他们买入，像我刚才说的，外资也好，保险也好，证金、汇金也好，他们只是要长期的持有，除非你出现了非常大的溢价，像最近茅台从500涨到700啊，他觉得收益太高了，然后评估下来觉得有兑现的欲望，那否则我觉得你让这些资金出来，他会不会选择现在我们说创业板里面或者大量的一些我们认为相对绩差的一些公司啊，这个绩差是相对的，那我觉得这个难度还是非常高。徐旭瑶刚刚一直提到一个赚钱效应的问题哈，就今年以来我们一直从下半年开始，应该就是从4-5月份之后开始，其实你已经很难看到很像样的赚钱效应。什么意思？就是你今天90%的赚钱效应，你明年还能维持这样的效应，或者在跌完了之后，然后你的普涨能够出现80%-90%的效应，其实一般现在都只有50%-60%-70%已经是很不错了。所以你认为这个赚钱效应高还能够衡量说是市场好的一种表现，表明大家说还是有可以去操作的，还是说可能以后如果真的只有两成的股票哈，你可能看不到市场这种赚钱效应了？你怎么看待这种大多数个股的持续的下跌，会改变吗这种现象？首先我的观点哈，这个目前所看到的是一个比较极端的，比如说19行情，但是我所说的一个这个赚钱效应的话，可能不会像这个2014年、2015年的这样的一个，比如说80%的股票在上涨，咱没跟那时候比，就跟今年上半年比就好了。我所看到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赚钱效应，比如说我们会看到市场对于这种低估值的，也就是说不管是这个蓝筹也好，不管是这个小公司也好，或者是这个中盘股也好，它的一个被低估值的这样的一个股票的话，它会有一定的这个上涨的一个这个自然上涨的一个空间。但现在我们最近所看到的，除了上证50的股票，最近这几天所有的股票基本上不管，其实有些公司的估值也就20几倍、30几倍，甚至还有20倍左右的，他们照样往下跌。也就是说目前所看到的这样的一个市场的话，从这个赚钱效应，或者是我认为的哈，也就是说19行情最起码要再往上去再扩一点，比如说刚刚边老师说的37行情，也就是说有30%的这种好的公司，1000家左右这样的一个公司还在慢慢的去往上抬，或者说轮番的往上去走，这样的一个现象的话，可能才是我去这个做多个股或者是看多这个指数的一个这个方向的一个动力。那你认为50里面现在涨的这些东西是不是市场当中估值最低的一些东西？50里面的话，50里面的话，这个今天我看到涨的哈，因为今天50的这个上涨的话，大家都涨的都差不多，比较平均，对，比较平均，也没有一个这个比较突出的一些这个个股啊，或者是哪个，比如说或者银行啊，或者是保险或者券商的这样一个带头。所以说目前来讲的话，这个其实我们看到，比如说券商的一个整体的一个目前的一个估值哈，很多券商的估值其实也并不是说这个特别的低，但是我们去看有一些哈，比如说各个细分行业的一些这个龙头，特别是一些这个子龙头哈，其实它的估值的话，目前来讲的话，这个还是有些是比较偏低的。所以说目前来讲的话，我所看到的，特别是今天这个盘面的最近的盘面的一个走势啊，这种极端行情下，这个立马叫我去这个看多上证50，可能我对于我的一个系统上来讲，我还没有完成这样的一个这个条件，也没有这样的一个这个信心去做多或者是看多50。更多的我的观点还是目前这个位置啊，既然是我认定它是做反弹，那我就先看反弹，如果后面走成了反转，到时候其实我还可以跟着去做，这个是没有关系的，大概是这样。杨明有补充吗？
觉得其实两位的一个观点没有太大的一个矛盾、嗯、其实单从五菱的一个角度来看，如果从价值角度来看，前期调整的像茅台、像银行、像白电、嗯、那么像茅台的话，其实很有几家酒厂的话在上周出现了一个提价、嗯、那么基本面其实没有改变，还是向好的。像银行的话，这个美国加息之后，央行也有加息的这个压力，那么未来的息差只会越来越大。那么像白电的话，无论是估值角度还是增速角度，其实也是由于这个国外的，所以对于像这个五菱当中的大部分股票的话，其实它的一个基本面仍然没变，只是说前期的一个涨幅过大、嗯、那么如果从市场角度来看的话呢，因为在前一波加速上涨之后，加速之后必然会有一个震荡，那么同时的话五菱也是上涨了21个月，那么又碰到了一个下压线、嗯、那么我觉得大概率的话还是以一个横盘的一个方式去化解前期的这样的一个加速上涨的这个压力、嗯、但是你会去做五菱的相关品种啊？对，我觉得还是有区别的啊。就是其实我听徐夕瑶的意思，就是大家都是20倍的市盈率的话哈，五菱里面的券商假设也有20倍的，然后你看到有一些中小创它也是20倍的，但是它宁愿选择那些中小创20倍的，而不会去选择券商这样20倍的东西，是吧？这是我觉得还是有一些区别在的。为什么？因为大家一觉得你20倍你能涨吗？你还能涨多少的券商不知道。二是不是因为中小创你认为弹性更好啊？认为它弹起来的空间就是比券商来的更大啊？是，我觉得大家至少在这些年的 A 股的市场当中，总归会觉得说小的才有弹性。可是当你会今年发现连平安都可以涨7个点。啊，你觉得它弹性差吗？啊，这个是我们要重新来好好考虑的问题啊。接着我们再来说一说中小创的问题吧。啊，中证1000的一个问题哈、啊，这是今天是已经破了7000点了啊。这个2015年啊，什么意思啊？3373以来的，就是股灾以来的一个低点哈、啊。所以这个是在加速赶底吗？啊，杨明怎么看待这个中证1000吧？嗯，首先我的一个观点是，我觉得可能在未来两周，也就是在年底附近的话，会有一个风格的一个转换。那么我也是带来一张中证1000的一个周线图。嗯，中证1000哈，对，嗯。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中证1000当中的话呢，如果从大的一个形态来看的话，它其实已经到了一个三角形的尾声，而且呢，其实也是一个下降楔形。那么一般来说，下降楔形最后会选择一个向上。嗯、那么现在的话，从今天来看，已经有一些小小的跌破三角形的这个尾声的一个阶段了。那么从这个结构来看的话呢，53周这里的一个高点下来的话是调整的第五段。那么调整第五段，结合下方的 MACD 的话，现在在构建一个背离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嗯、然后从时间角度来看的话呢，最近的一波下跌是调了53周，而从这个小的一波下跌的话，现在是11周。那么也就是如果说还有2周的话，是分别到了调整55周和13周的这样的一个叠加的时间窗口。嗯、同时，如果说按照市场风格去追溯的话，那么一般来说年底的一个大小切换的概率会比较多一些。那么我们其实那个2014年其实也是在年底附近做一个大小切换的，然后再说小票的话呢，从上周五开始可以发现，就比较明显的发现有一些小票是有点跌不动了。嗯，比如说周五的话是出现了有几个创业板的权重和人气股的一个大幅上涨，包括像中青宝啊，像温氏啊，像光线传媒，这样一些个股。那么这个从今天来看的话，虽然说中证1000跌的比较多，创业板跌的比较多，但是这一些人气或者说权重的一些个股其实也是有一些止跌或者抗跌的这样的一个现象。嗯、那么我觉得其实如果说大家要看小票的一个转势，可以关注一个风向标，就是中青宝。嗯、因为第一个它是周五第一个涨停的。嗯、然后同时的话呢，中青宝也是上一波创业板这个确立一波反弹，在第二根阳线的时候，这个出现之后，创业板是出现一波反弹，所以我觉得如果说中青宝这边还能够有一根阳线的一个确立的话，那么可能创业板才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风格的一个转势。还有就是要考虑一下这个中证1000的一个时间的一个问题，也就是到2周之后，55周之后是不是会有一个指数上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反弹。如果说还是比较弱势的话，那暂时先不看。也就是其实对于操作的话，我觉得还是要根据市场来，如果市场没有转势的话，那么还是仅报一些现在趋势向好的这样的一些品种。所以你是觉得时间上，比如调整这么长时间，有可能会酝酿着一种风格的转换，是吗？对，我觉得现在其实比较明显的感觉是中证1000在加速下跌。嗯、那么给我的感觉和前期的上证50的加速上涨感觉有点像，所以短期的话可能在加速下跌之后可能会有一个超跌反弹。是超跌反弹，还是说会酝酿出一个新的领涨主线，从而中小创它就转势了？
啊，这个还不知道，就只能先看是吗？嗯，啊，就先看一看，就调整的周期，然后空间到了之后，有没有可能酝酿着一种超跌反弹，变成了一个整个中小创的转势？对，要等市场给我们信号啊。所以现在可能还谈不上风格转换，对，是吧？可能到年底可以关注一下这样的一个点，但是现在来讲的话，其实五零的一个强势还是比较明确的。嗯，就是你还抱着这方面的，可以看一看市场给出你答案，是吗？边老师是根本就不用抱着这种方面，你就觉得市场已经给出了答案，是不会出现风格转换的，是吗？我觉得这是一个质的一个变化啊。我们刚才反复强调的是，这一轮行情它的资金结构变了，嗯，主导力量变了，这是二十多年来的第一次。而从目前来看，这种主导力量在越变越强，明年还有 MSCI 入围，大家认为外资的入围他会买什么？我想他依然会买这些东西，嗯，啊，这些买的过程依然是这样。大家看看港股今年涨得最好的是腾讯，嗯，去年涨得最好的是腾讯，前年涨得最好的还是腾讯，这就是港股的走势。然后我们今年是茅台，明年是茅台，还是茅台，那可能就是这一类的公司嘛。我说的意思是，你很难想象在腾讯突破10000亿市值的时候，大家觉得哇，这是什么，已经超过工行了。今年腾讯已经到40000亿市值了，是谁把腾讯从10000亿市值买到40000亿市值？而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看到的是腾讯的业绩的不断增加。我上周曾经说过，我说有一天如果腾讯跌了，绝不是因为它的股价高了，而是因为它的公司的增速可能遇到了阻碍。所以我想未来我们可能也是这一个格局。所以今年我们劝很多的投资者在下半年，特别是三四季度以后啊，我们劝很多投资者开始去尝试着买入一些 ETF， 买一些指数，因为你真的会发现你跑不赢指数。所以我们前段时间我跟一些投资者交流，我说你认为明年的指数大概会涨到多高啊？很多人说4000点啊，3800点，3600点，现在的指数是3300多点嘛，嗯，那如果明年能到3800点，那差不多上证有15%，嗯，那五零和三百可能会有20%。大家扪心自问，明年你认为你能跑赢15到20个点吗？嗯，所以其实大家当你在做小的时候，你依然是有一个想法，你想要超越指数的收益。嗯，他想超越指数的收益的更多其实是在博弈的层面。所以如果未来我觉得中证1000有没有机会，我觉得这里面有部分的公司是有机会。如果你能挖掘出一家公司，嗯，它比明年的茅台更优质，我刚才说了明年的茅台的市盈率是30倍，增速可能是25%，所以你现在如果能挖掘出一家公司它的市盈率是20，没有关系，明年如果它的增速业绩有40，啊，那我觉得你可以买，嗯，它可能是在这个中证1000或者是在创业板里面的，我想总有一些这样的公司。所以你其实是要看到某一个标的，这个标的首先要跑赢指数。对，如果你看下来你觉得我没有这个精力啊，我没有这个能力，而且我觉得眼光你可能也没有这样的一个这个操作的实战的这个想法，那我觉得你就乖乖的回到指数啊。我想明年收盘的时候可能指数在3600、3700、3800啊，你安心心的拿着指数获取15%到20%的收益，我想这也是不错。所以你会发现海外投资者为什么基金大量的指数型基金越来越多，投资指数的越来越多，我想这可能是在这个演变的过程之中，我们只是说这个演变的过程已经开始了，从目前来看它的速度比我们预想的要快啊，所以我们建议很多的投资者你要尽快的跟上这个演变的过程。嗯，就如果我们谈指数是因为它是整个市场个股的一些综合哈。对，你刚刚也说到就是中证1000肯定也有好公司哈，但如果说真的说要指数它能够转势，那就是得好公司越来越多，对吧？你好公司越来越多了之后，你可能从指数的角度来看它才会有更好的一种表现，但是现在来看这种好公司可能更多的在五零、在三百，甚至中小板吧，可能创业板和这种一些中小市值个股谈不上。对，而且这里面其实还有个逻辑啊，就是如果中证1000里面有部分的好公司啊，像科大讯飞啊，像大族激光啊，这些公司当它做大以后，它不就变成中证300里面的吗？它就变成中证50里面的，它会慢慢的在调入啊，所以它其实是一个一揽子的一个过程。所以你的眼光其实要读到，就是你要在那200个现在3400家公司，明年是4000家，你要读到你本身觉得这个指数能涨20，你要读到在这个50个股票里面你要选出一个，在这300个股票里面选出一个，就一个是要比这些里面都优秀的啊，哇，那这个其实这个要求是非常高的。嗯，徐熙瑶怎么看啊？咱们来说说中证1000吧。如果就像我刚举的这个例子，就是都是20几倍啊，券商也好，或者另外一个中小创哈，也20几倍。但现在就是中小创一直跌啊，券商那边呢相对来说好一点。但是为什么会选择这个中小创？是因为你相信它的公司的业绩，还是相信总有一天风格会转换？我的观点的话，这个其实目前的话，想要这个绝对的一个风格转换的话，我觉得这个从不管是从政策环境还是从市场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资金层面上来讲，
都不大可能了，也就是说可能后面我们会看到这个上证五零或者一些这个各个行业的一些这个龙头性的一些公司，对，它会持续的这个震荡上行，或者说在涨的时候它可能比别的股票涨得还要多，跌的时候比别的股票还跌的还要少一点，所以这也就是导致这个目前我们这个很多投资者要去考虑的你的一个持股周期的一个问题。那如果说从这个目前的一个这个涨幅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可以去看哈，我们行业龙头的话有一些是这个大的一个行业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大型公司，还有一些是各个行业的一些细分的一些龙头。那么随着这样的一个一波这个杀跌下来，其实很多这个我认为哈是很多这样的一个细分行业的一龙头的一个股价哈，从我看了一下啊，我大概看了一些股价，从最近的话也就是从这一波比如说这个我刚刚上次这个新五零我们所看到的云计算类的哈，像这一种的话它的一个浪潮信息我们所看到的哈，它的一个下跌的话最近的话也是20%多，将近30%的下跌，它的一个下跌幅度它的市值应该在200多的一个市值，那这样的一个下跌幅度的话其实并不亚于这个小票的一个杀跌，那像这一种的话比如说它这个比如说是各个行业的一些龙头，然后我们又考虑到了这样的一个细分的领域的一些这个机会之后，像他们的话一旦下来的话可能它的一个买入的一个这个诱惑率其实可能比这个权重或者比上证五零可能还要更多一点，那么现在我们唯一要考虑的就是它的一个什么业绩的一个增速的一个成长性的一个问题，那如果后面在我们这个跟踪的过程当中它的一个成长性确实在慢慢的走好的话，可能这种股票的话它的一个这个上涨的话这个幅度哈，我不是说它的一个绝对幅度，它的一个相对幅度可能会比上证五零它的一个收益会更多一点，我是这样的一个理解。对，这就是你刚刚说的那个，你能够选择出好公司是吧？能够跑得赢指数，对啊，这还是要凭本事哈。但是等会儿我们再来说一下这个问题吧。啊，我们先来说一下短期的啊，这个创业板的问题。这个徐希瑶也有这个对创业板的分析是吧？啊，我们来看一下吧。今天这个创业板也是加速下跌啊，然后包括也像中证一千，是短期有酝酿着一个反弹吗？给出什么样的建议？创业板的话，这个应该是前两次过来已经说过了哈。首先我们聊一下这个中期的一个趋势。你先来说短期，等会儿再说中期。短期的一个趋势的话，我带来了一张图，就是我们这个15分钟的一个 K 线创业板哈。那么今天在尾盘的话哈，可能很多人的话这个对于小票的话是没有抱了很大的一个希望，但是尾盘的话我们看到创业板的一个这个最后一根15分钟的一个收线图是一个这个比较长的一个阳线哈，而且是带了一个量的。那么我前面标注了哈1、2、3的这样的一个标注，其实也是看到每一次短周期出现这样的一个这个带量的哈带量的这样杀跌，然后在有量的这样情况下的一个反包或者是聚阳线之后，其实指数是会有一定的这样的一个反弹的。所以说对于创业板来讲的话，这个短周期哈，我的一个观点的话，它这个级别也比较小啊。对，这种级别的话就要看这个资金的一个这个比如说它的一个持续的传导力度，像这一次反弹的一个这个终结可能是受这个周末的这个管理层的一个这个对于高送转的一个打压的一个这个消息哈，那如果没有这种消息，可能它的一个级别的话，这个持续的程度可能会长一点，所以说这个就是有一种有没有外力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影响，这是对于短周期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评判啊。但长周期还是老观点啊，我们周线级别的创业板其实是已经是跌破了这个250周均线，那么这个周线跌破的话，上一周收了一根阳线，但是也没有触到或者是站上这一周，目前来讲的话又是往下去走，所以说目前周线级别来讲的话我认为还是处于一种破位的一个状态，也就是说你这个位置去做的话还是要注意一个这个第一仓位，第二快进快出。对，好，稍后回来我们再来看看几位说一说现在这个市场19现象，以及你是不是应该主动去抱团哈。我们先来看一下在我们第一财经金融股市微信当中招募的瑞投顾的情况，只要您是有资格认证的投资顾问，都可以在有看头上面一试身手，我们一起去了解一下。好，欢迎回来啊！接下来咱们来说一说操作吧。啊，这个情绪是冰点了，到底应该怎么办啊？多看少动呢，还是可以去主动抱团啊？刚刚边老师选的是可以主动抱团哈、啊，那你们来说一说吧。你觉得现在可以主动抱团一些什么东西？还是新漂亮五零当中的一些吗？我觉得如果从价值的角度来看，越跌应该是机会越多嘛。这个趋势我觉得应该是正好反向的。所以一般来说，我们选择了一些漂亮五零，一般不会做大的更改啊。但随着市场的回落，其实我们会新增一些。啊，如果市场真的跌到3300点以下，比如3250点以下，
那可能大家会看到我选的品种会越来越多啊，越来越多，我觉得可买的东西就会越来越多。所以我想这是完全两种不同的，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我想有几点是非常确定的啊，未来的格局是以行业龙头为主，嗯，就是有一些东西你要一眼看过去，你大概知道这个东西的上限，目前来看还有空间啊。我们随便举例子，比如说茅台现在涨到这个位置，大家有分歧，它毕竟是到接近10000亿的市值了，啊，10000亿的市值。那比如说你会看到很多行业的龙头啊，我们随便举例，比如说像万科，嗯，像平安啊，万科现在的市值3000亿，啊，你把3000亿的万科拿出来和10000亿的茅台比，一个万科在接近住宅的5%啊，可能每10套里面有1-2套是万科的，然后你和茅台比，你总觉得这两个市值好像有点不对称啊。你觉得在中国这样的一个房地产的市场里面啊，这样的龙头难道只有2-3千亿市值吗？然后你再细分它的财务报表啊，慢慢的分析。我只是举一个例子啊，就从这个角度去看，你会发现海外投资者在进入市场以后，他们看到的中国的这样一个消费大的一个中产的格局，他会喜欢一些什么样的企业。那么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选择一些。第二呢，国际对标啊，嗯，我想在今年随着外资的大量的介入和传导的价值投资的过程里面，你所有的股票，我们的建议啊，如果你是做价值的，你先要找到一个国际对标，就你要找到某一家公司，这家公司在 A 股我未来能够有这样一个可能性去和它比肩甚至超越它。所以有的人跟我说，他说，哎，毕老师你看啊，我们的这个平安已经比海外的保险公司的市值更大，但如果你从人口的分析和这个角度去分析，你觉得，哎，中国14亿的人口，我们的保险公司难道不应该比3-4亿人口的美国的保险公司的收入更大吗？嗯，我觉得这是合理，只是在这个中间的差距。所以我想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会选择一些行业龙头，这些行业龙头如果这个行业没有大的变化，公司没有大的变化，那你的持有除非它的股价出现像茅台这样的加速，嗯，一般来说你应该稳定的持有相当长的周期。我说的长的周期至少是以月来计，所以以前我们谈市场可能是以短期来计，未来可能月是一个最基本的单位，啊，可能是慢慢做这样一个投资的过程。所以这个新漂亮50只是增加了一些，就是券商类的相关品种。券商我们增加了2家嘛，刚才我觉得我们谈了一下券商啊，券商。在明年啊，我认为或者从当下来看，券商的 PB 啊，我觉得券商看市盈率，嗯，有点难以去估值啊。我觉得券商从历史来看，我们只能给大家一个数据，就是券商的 PB 已经来到了历史的低点。前两次券商的 PB 接近2倍，一次是在12年，嗯，一次是在08年，这两次是接近 PB 2倍。现在券商的 PB 大概从年底来看，大概在2.1倍左右。所以是历史的一个 PB。 那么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选择一些大型的券商分化。如果大家去从券商的结构业务来看，券商现在的结构业务，我可以跟很多投资者说啊，经纪业务现在有很多大券商只占据30%左右的比例啊，所以很多人可能已经难以想象，过去10年大家谈的就是靠天吃饭，在这个10年里面券商的变化是非常大的，经纪业务一般只占到30-40%，小券商更高一些啊，所以未来的券商的分化也会非常明显。嗯，好，我们接下来看看杨敏的啊，杨敏也是选择了可以主动抱团哈，对，是主动抱团，这个是你上周带来的，对啊，就是低位补涨的这些，嗯，你觉得还是可以继续抱，是吧？我觉得这个应该来说也是一个中期的一个品种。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新漂亮50当中，其实有三个关键字，一个是低位，第二个是龙头，第三个是二线蓝筹。那么先来讲一下二线蓝筹，那么这些基本上大部分都是二线蓝筹。那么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现在一线蓝筹的一个个股的价格已经高高在上，但是二线呢，大部分还在一个相对的一个低位。那么当中有一个位差，其实就是在短期之内应该来说会有一个弥补的一个状态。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关键词就是龙头，那么我今天是带来一张行业龙头的一个日 K 线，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行业龙头和上证50的一个指数走势比较像，但是走得更强一点，因为行业龙头你接近了前期的一个高点。然后呢，如果从这个历史的回溯来看的话，其实今年很多个股走到前期的一个高点附近，然后一波回撤之后大概率都还会创新高，把前面的一个高点打掉，所以从大的一个方向来看，行业龙头的一个趋势性还是比较好的。然后第三个就是这些个股的话，大部分都是刚刚平台突破，然后相对来说走势也还可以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也可以中期拿吧。嗯，因为你看这波的行业龙头涨的东西可能和你下一波要领涨的应该不一样，嗯，是吧？今天我看了一下，基本上这个行业龙头里边的个股涨得比较多的还是一些补涨类的。嗯，
所以你是建议大家在行业龙头里面也去找一些补涨类的相关品种，对，二线蓝筹低位的一些可能未来的空间比较有想象力，至少从短期来说的话比较有确定性。嗯，好，再来看看徐熙瑶啊，徐熙瑶觉得刚刚说是不太能够主动抱团五零哈，那你觉得可以关注一些什么东西？其实我的观点也是跟杨敏的观点差不多哈。嗯、那么五零里面的话，有一些是比较高的，那这种的话，可能短期我还是会观望的。对、嗯，那我选择的其实还是一样的，某些细分行业或者是某个行业里面是龙头，但是股价的位置啊不是很高的，这个我跟上周基本上是一样的哈。上周的话也是这么几个，这一周的话也是这么几个。那么第一个讲到的就是还是这个增持的问题，也就业绩好还有股东去增持的话，可能也是我比较喜欢的这样的一个这个选股的一个方向。第二个的话就是寻找一些这个比如说位置低一点的，然后这个前期有过放量的，正好又是这个行业的一些这个龙头，也就有资金进去了，然后它又有一个比较低的这个位置的一个优势，再加上也是属于这个跟上证五零这样的我们目前的这个价值投资单边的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说从这样来讲的话，资金目前哈，如果一旦开始出现这样的一个防御的话，现在这个行情比较极端，可能还是会往这边去做一定的这个流入，对，嗯。好，这是还是上周哈，这个徐熙瑶带来的。稍后回来，我们来看看电视机前观众朋友们啊，今天微信公众平台的投票结果。好，欢迎回来，我们先来抽奖，可以抽取一位幸运观众，获得飞科智能电器问提供的精美奖品。我们请大鹏滚动起来，看看是哪位幸运观众。好，停。好，恭喜尾号337的观众，工作人员会尽快和您取得联系啊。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大家在微信上的选择的情况啊。极端的19啊，怎么办？暂时按兵不动的66啊，这个主动抱团的34啊，这个比例相差的还是比较大啊。我们再来看看今天加仓减仓啊，大家可以这个发送投票结果。哎，今天又是一个比较平均的一天啊。空仓22啊，减仓19，仓位不变23啊，加仓17，满仓19啊。我记得好像在上周也出现过一次啊这样的一种调查结果。刚刚我们说了可以去抱团的那些东西，问问杨敏吧，因为我们除了说抱团的，还有一个就是说是不是中证一千这边是多看少动，你的建议是什么？我觉得在中证一千还没有明确转势的时候，还是多看少动。就它现在的势肯定是下跌趋势，对，是吧？你指的是？要扭转它下跌趋势之前都可以继续观望为主，就是不参与，不参与。那如果在里面的怎么办？在里面的话我觉得等个2周吧，都已经跌成这样等成这样就已经跌成这样了是吗？嗯，就在外面的好说不参与就抱团五零，嗯，在里边的就是等2周，你是觉得说不定会有风格的变化？我偏向于年底的话可能会有一个风格的变化。嗯，徐熙瑶觉得呢，如果是中证一千的，你怎么建议大家？如果没买的话，还是多看少。这个好说，就在里边怎么办？在里面的话，这个目前来讲，亏的不多的，如果到了止损的，还是要止损一下。嗯、那如果说亏的多的话，如果说亏的多的话，你要看你的公司的这个行业，或者说这个到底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这个成长性呢、啊？如果没有的话，其实后面的话，即使反弹也是没有什么很大的空间的。嗯，因为我们看到很多小票其实是一种阴跌的格局。对，就是说该走还是要走的。如果说你的股票的话是一个哎感觉是这个估值又较低，又有这个一定的这个预期的，可能这种票的话在后面这个刚刚杨敏说的哈，出现这样的一个反弹的过程当中，它会反弹的比别人要快一点，那么也会给你这样的机会让你出来。总体上来讲还是该卖卖啊，该拿的话，如果你觉得你的股票能够跑赢别的股票的话，你可以持有也没关系。对，边老师是什么建议啊？我觉得大家还是给自己一个时间吧，到明年年报的时候看看手中持有的公司啊，如果公司确实不行，那我就需要换了。嗯，但如果说年报出来有点起色了，那就可以拿吧，可以继续拿。所以大家还是多看少动哈，就在外面的人可能就是看一看了啊，就煎熬了。